小月，我上个月说错了一句话，结果整整一个月，我一个中文字都不敢说。一个月？到底说了什么？学校里一个同事把他女朋友带来了，我想夸一句，结果我说你女朋友很便宜。噗，你是想说漂亮吧？对，我想说的是漂亮，出口就变成了便宜这两个词，前面那个音太像了。哈哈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笑的。你笑吧。当时办公室里坐着六七个人，全笑了。那你同事什么反应？他愣了2秒，然后说：谢谢，他确实不太花钱。他这是在给你打圆场。打圆场就是场面尴尬的时候，有人站出来把气氛救回来。他是好心，可我当时恨不得原地消失。回到办公室，我就把所有的话都换成了英文。刘，你知道那句话真正的代价是什么吗？不是那六七个人笑了你一次，那是什么？是你后面那一个月本来能说几百句中文，结果一句都没说。你这么一说，我心里咯噔一下。一次口误最多让你难受5分钟，可你为了躲开那5分钟，把一个月的练习全扔了，这叫得不偿失。得不偿失。得到的东西补不上你失去的东西，为了保住一点面子，丢掉一大块进步，就是得不偿失。这个词太扎心了，我一下就记住了。还有一句话更适合你，现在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。井绳是什么？就是井边打水用的那根绳子。一个人被蛇咬过一次，以后在地上看见一根绳子，都会吓一跳，以为是蛇。被咬一次怕了10年，那我就是那个人，说错一次怕了1个月。对，今天我们就专门来治你这个怕。不过我先说清楚，我今天要讲的不是说错了没关系，这么简单。不是吗？我还以为你要安慰我。安慰最没用。我要跟你讲3件事，哪些错根本不值得你怕，哪些错你反而应该早点犯，还有哪一种错才是真正危险的。还有真正危险的错，这个我倒是没想过。有，而且大部分学中文的人最后都栽在那一种上。别急，我们一个一个来。好，那先说哪些错不值得怕？我先问你，你觉得你说的中文里错误多不多？多，肯定多。我感觉我一开口，满嘴都是错。这就是问题所在。你把所有的错堆成一大团，然后一起怕，其实错跟错差得远了。错还分种类？当然分，我给你分3种。第一种是不影响别人听懂的错，比如说，比如量词。你说一个猫，我们说一只猫，你说错了吗？错了。我听懂了吗？完全听懂。那这种错，这种错你一辈子不改，也不影响你在中国生活。真的假的啊？我一直以为量词说错了很严重。我跟你说个秘密，中国人自己也经常用错量词，中国人也会用错？太多了。很多人懒得想，什么都用个，一个西瓜，一个椅子，一个电影，全是个。一个电影，这个不对吧？不对，应该是一部电影。可是生活里你天天能听到，也没人会停下来纠正它。我一直以为中国人说的每一句中文都是完美的。这个想法才是你所有恐惧的根子。你一直在跟一个不存在的东西比。不存在的东西。对，那个完美的中文根本不存在。就说我今天这一期，我肯定也会说错，会重复，会说到一半改口。你可是中国人。中国人怎么了？我们南方很多人分不清 N 和 L， 把牛奶说成牛奶。牛奶，牛奶。还有前鼻音、后鼻音，很多人一辈子都分不清。4和10说不清楚的，
全国到处都是。那你们买东西怎么办？40和14差很多啊。伸手比一下呀。中国人买东西的时候，手比嘴还忙。原来你们自己也有办法绕过去。还有一个更好玩的，我们叫提笔忘字。提笔忘字，提起笔来，忽然忘了这个字怎么写。现在人人都用手机打字，好多字认得出来，写不出来。中国人也会写不出汉字。我一直以为只有我这个外国人才这样。太常见了。你现在拿张纸让我写喷嚏这2个字，我都得想半天。这个我真没想到。所以你看，你追的那个完美的中国人，是你自己想象出来的。真实的中国人说话也乱，也错，也含糊。这句话对我冲击太大了。好，说回3种错。第2种是会让人误会的错。像我那句“你女朋友很便宜”，对，那是典型的第2种。你说出来的意思和你想说的意思是2回事。这种应该最严重吧？听着最吓人，其实最容易解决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一出现，对方马上就有反应，愣一下，皱个眉，或者笑出来。他一有反应，你立刻就知道自己错了。所以这种错会自己举手告诉我。说得好，会举手的错都不可怕，你当场就能改，改完还记得特别牢。我问你，你这辈子还会再把漂亮说成便宜吗？绝对不会。这2个词现在在我脑子里比什么都清楚。你看，一次难堪，换一个一辈子忘不掉的词，这笔买卖划算的很。这么算，我好像还赚了。你赚大了。你要是从来不开口，你到今天还是分不清那2个词。那第3种呢？第3种是会让人不舒服的错，这种才值得你花心思。让人不舒服？你是说骂人的话吗？不是骂人，是说话的分寸没拿好，比如称呼、语气说得太直。给我举个例子。比如你在店里对着一个50多岁的阿姨说：“喂，你过来一下。”这个听起来是有点凶。语法全对，一个字没错，可是人家会不高兴。你该说：“不好意思，麻烦您过来一下。”所以这种错不是语言上的错，是礼貌上的错。在中文里，一个您，一个麻烦，一个不好意思，比你的语法重要的多。那我怎么知道自己有没有犯这种错？语法书上不写这个。语法书确实不写，这个只能靠听。听中国人跟服务员怎么说，跟长辈怎么说，跟朋友怎么说，一样的意思，3种说法。所以我该把力气从第1种错挪到第3种错上。完全正确。你现在整天怕量词说错，可真正会得罪人的地方，你反而没注意。小月，我还有一个坎过不去，就是丢脸。你们中国人特别看重面子，对不对？确实看重，丢脸这个词在中文里分量很重。在英国我们也会尴尬，可是好像没有丢脸这么严重。丢脸听起来像是脸掉在地上了。字面上就是这个意思。还有一个说法叫出洋相。出洋相跟外国有关系吗？早年有一点关系，现在就是指当众做了。很好笑的是，被大家看了笑话。你那次就是当众出了个洋相。丢脸，出洋相，闹笑话。你们形容这件事的词也太多了。因为我们真的很怕这个。可是我要告诉你一件事，可能会让你舒服很多。你说？你的错在别人脑子里活不过5分钟，在你自己脑子里能活5年。你再说一遍。你说错那句话，办公室的人笑完，下午就忘了。可是你到现在还记得，还难受。你说的对，
上个星期我又见到那个同事，他一点反应都没有，好像那件事从来没发生过。因为对他来说，那件事早就已经过去了。我为了一件别人早就忘了的事，把自己关了1个月。这就是我要你想明白的，你不是被别人笑，你是被自己关起来的。这句话有点重，可是我认。我也给你讲一件我自己的事。我英文不好，你是知道的。你英文挺好的啊。好什么？有一次店里来了个外国客人，我想说甜点 dessert， 结果说成了 dessert。沙漠。对，我笑着问人家，你要不要来点沙漠？你笑吧，我当时也想钻地缝，可是你注意到没有？我刚才要是不说，你根本不知道有这件事。对啊，我从来没听你提过。全世界只有2个人记得，我和那个客人。那个客人，我敢打赌，他第2天就忘了。所以每个人都以为全世界在看着自己，其实每个人都在看自己。你这句总结的比我好，大家都忙着担心自己，谁有空一直记着你说错的那一个词？这么一想，那盏灯是我自己打在自己身上的。对，灯是你自己开的，也可以你自己关掉。可是，万一真的有人在笑我呢？有可能，可是笑有2种，一种是看不起你的笑，一种是觉得可爱、觉得有意思的笑。你猜你遇到的是哪一种？我一直默认是第一种。几乎不可能。一个外国人努力说中文，中国人的第一反应是高兴，不是看不起。为什么会高兴？因为你在学我们的话，这是一种看得见的诚意。你说的越费劲，我们越想帮你。这个我真感觉到过。我说的越结巴，卖菜的阿姨对我越热情。对，你要是说的太标准，人家反而把你当中国人，就不照顾你了。原来说错还有好处。真的有，说错话是拉近距离最快的办法之一。你一说错，大家一起笑一笑，你就从一个外国人变成了一个有意思的人。好，说到这儿我已经轻松多了。可是你刚才说有一种错是真正危险的。对，现在该说这个了。我要给你泼一盆冷水。泼冷水，就是让我别高兴得太早。对，别人正在兴头上，你说一句扫兴的话，就叫泼冷水。今天这盆我必须泼。你泼吧，我接着。真正危险的，不是你说错，是你说错了很久，一直没有人告诉你。一直没有人告诉我。对，一个错，你说了3年，说顺口了，它就长在你嘴里了，再想改，特别难。为什么改不掉？你想象一下水泥，刚倒下去的时候，软软的，你想捏成什么形状都行。等它干了，硬了，你就得拿锤子砸。所以我刚开始说错的时候是软的水泥。对，趁水泥没干赶紧改，这个时候改最便宜。你拖得越久，那个错越硬。那我怎么知道我嘴里有没有正在变硬的错？这就是最难的地方，你自己看不见。你要是知道它错，早就改了。正因为你觉得它对，你才会一直说。所以我只能靠别人告诉我。对，可问题来了，中国人一般不会主动纠正你。真的啊？为什么？我特别希望有人纠正我。3个原因。第一，客气，在我们这儿纠正别人有点像挑毛病，怕你尴尬。第二呢？第二，听懂了就行。你说你女朋友很便宜，我听懂你想说漂亮，我干嘛非要停下来给你上一课？聊天又不是上课。这个我理解。第三呢？第3个最要命，很多人怕纠正了你，你就不敢说了。他们是好心。好心，可结果是我一直错下去。对，所以我要教你一个信号，你听好。如果一个中国人对你说
哇，你中文说的真好，这句话大部分时候不是表扬，不是表扬，那是什么意思？是客套话。客套就是场面上的好听话，不代表真实想法。我以前听到这句还挺得意的。你想想，一个中文真的说得很好的外国人，中国人反而不会一直夸他，会直接跟他聊正事。因为好到一定程度就不用夸了。对，你中文说的真好，很多时候的意思是我听出你是外国人，我在鼓励你。那真正的表扬是什么样的？真正的表扬是他停下来说，哎，你刚才那个词用的挺地道的，或者他直接打断你说，我们一般不这么说，我们会说。所以被打断、被纠正反而是好事。这就是我今天最想让你记住的一句话。中国人夸你中文好是客气，中国人愿意纠正你是把你当自己人。把你当自己人，这句我要记一辈子。因为纠正一个人是要花力气的，还有点冒犯人的风险。他愿意冒这个险，说明他在乎你。那我该怎么办？总不能求着别人纠正我吧？还真就得求，而且要会求。我先告诉你一句最没用的话。哪句？我这样说对吗？这句没用，这是我问的最多的一句。因为对方十有八九会说，对对对，可以可以。他不想让你难堪，也懒得细想。那我该怎么问？别问对不对，你问。你们平时会这么说吗？你们平时会这么说吗？这个不一样在哪儿？不一样在，你没让他判对错，你让他回忆自己平时怎么说话，这个他答得出来，也不怕得罪你。太聪明了。还有别的问法吗？还有两句特别好用。第一句，这句话有没有更自然的说法？更自然，而不是更正确。对，你把标准从对错换成了自然不自然。第二句，我刚才那句哪里听起来最怪？哪里最怪？等于我先承认他怪，让他挑一个出来。对，你先把门打开，别人才好意思走进来。这叫不耻下问。不耻下问。不觉得向别人请教是件丢脸的事，哪怕对方比你年轻，比你懂得少，你也敢开口问。那我还得找到愿意说实话的人。对，这是最后一步，在你身边找一两个敢改你的人。敢改我的人怎么找？你直接跟他说，我不要客气，我要你听见我说错就打断我。你把话说到这儿，他心里就没负担了。等于我给了他一张许可证。说得好，就是一张许可证。没有这张纸，中国人不敢下手。那被改了以后呢？我总不能改完就忘。这就要说到最后一件事。我们中国学生从小有个东西叫错题本，错题本？一个专门的本子，只抄做错的题，对的不抄。这个习惯我们在英国真没有，用在说话上。怎么用？一样，你专门用一个小本子，只记你被改过的话。不过我要提醒你两点。哪两点？第一，别什么都记，只记你重复犯了2、3次的错，那才是真正长在你嘴里的。偶尔犯一次的就放过他。对，不然你会累死，也记不住。第二点更重要，本子上写正确的说法，别写你的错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脑子记住的是你反复看的那一句，你要是天天看着那句错的，反而记得更牢。所以我只写对的那句，让对的那句变顺口。对，这样就叫亡羊补牢。亡羊补牢。羊丢了一只，你赶紧把羊圈的洞补上，后面的羊就不会再丢。错了不可怕，错了不补才可怕。亡羊补牢，我记住了。小月，我今天忽然想到一个问题，是不是中文对错误其实比英文更宽容？你这个问题问的有意思，你先说说你的感觉。
英文里时态说错，别人马上就觉得怪。可是中文好像没有时态，我说昨天我去，明天我去，动词都不用变。对，这一点中文确实简单，而且我们特别爱靠上下文猜。靠上下文猜。对，你只要把那几个关键的词说对了，中间错几个，我们照样能拼出你的意思。为什么你们这么会猜？因为中国这么大，每个省的普通话都带口音，我们从小就在听不标准的普通话，耳朵早就练出来了。所以你们的耳朵本来就是为听不标准的话准备的。可以这么说，你那点小错跟我们从小听的口音比，根本不算什么。这么一想，我更放松了。我一直拿英文的标准来要求我的中文。这个发现很重要，中文这门语言能容得下的错，比你想的多得多。好，聊了这么多，你来给我总结一遍，看看今天这堂课你上明白了没有？好，我试试。第一，错分3种，不影响听懂的，不用改；会让人误会的，他自己会举手，当场改掉，还记得了；会让人不舒服的，才值得我花心思。一条不落，继续。第二，完美的中国人不存在，你们也用错量词，也分不清恩和料，也提笔忘字。我一直在跟一个想象出来的人比。对，这一条最解压。第三，我得错在别人脑子里活不过5分钟，在我自己脑子里能活5年。那盏灯是我自己开的。还有呢？第四，真正危险的不是说错，是说错了很久没人告诉我。趁水泥没干，赶紧改，干了就得拿锤子砸。这一条是今天的重点。第五，中国人夸我中文好是客气，愿意纠正我才是把我当自己人，所以我要主动求纠正，别问对不对，要问你们平时会这么说吗？有没有更自然的说法？哪里听起来最怪？太全了。最后呢？最后，给身边1、2个人发一张许可证，让他们敢打断我。被改了就记进错题本，只记重复犯的，只写正确的说法，亡羊补牢。满分。我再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，现在有人在办公室里，让你用中文夸一个人漂亮，你敢说吗？我敢，而且我保证，我不会再说成便宜了。哈哈，那这1个月你也不算白难受。其实我今天最大的收获不是不怕说错了，那是什么？是我以前把说错当成终点，觉得一说错这句话就完了。现在我知道，说错只是中间的一步，后面还有改，还有记住，那才是完整的一句话。说得太好了，错不是你路上的坑，是你路上的台阶，你每踩一脚就往上走一层。错是台阶，不是坑。这句我要写下来贴在墙上。好，今天就聊到这儿。你们中间有没有人也因为一次说错，好久不敢开口？或者说说你说错过最好笑的一句中文是什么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我们特别想看这个。说不定你写的那句，下期我们就拿出来讲一讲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下期见。记住，你今天说错的每一句，都是在给明天的你铺路。